祈祷，扮妆脸和服装，昼夜辛劳，为国所琳琅，东点西旁。老管家，你们这是要往哪里去啊？您听我跟您说呀，老夫人命我们给小姐办嫁妆，小姐老无闲不好，您看见没有，我们这儿刚换回来。哟，老管家，您拿的是什么呀？小姐命我去调换锁麟囊。哇，锁麟囊啊！是的。哎呦，笑得可真不错呀！不知小姐满意不满意呀？把梅香换出来，给咱们回禀一声吧。是的，是的，带我去换梅香。梅香。梅香，这个丫头跑到哪里去了啊？哎，你再大点声啊！梅，痛！感情是薛大爷呀！我说薛大爷，您不知道吗？小姐这两天为了嫁妆的事儿，正在那儿生气呢。老夫人呢，刚把她哄好，您瞧您就扯着个喇叭嗓子，一个劲儿的嚷。这要是让他听见了，又该不高兴了。他要是不高兴啊，也不哭也不闹，把那小嘴儿撅得老高。您瞧吧，老夫人又得心肝儿啊，宝贝儿的，一个劲儿的哄，哄好了还好。这要是哄不好，咱们大家不都得跟着遭殃吗？美香。我们换来许多的妆奁之物，小姐一看门就不生气了。东西你们都换回来了？换回来了。好嘞，我呢一样一样往里递。哎，可得这么着，小姐要是不满意，你们可得都去换去。好好好好。哎，那是谁换的鞋呀？这是我换的鞋。好嘞，带我拿进去。您多说好话。放心吧。快点拿去换一套。哎呀，我都换了好几次了。你就快去吧。您多说好话。哎呦，你怎么这么啰嗦？啊，没事。那花样儿要鸳鸯戏水的。知道了，要鸳鸯戏水的。鸳鸯一个要飞。要有，不要太小，也不要特大。哦，不要太小，也不要太大。捉来，在这儿呢。鸳鸯要五色彩，鱼头青波，莫修下金翅的放走路嘛。连半永之。
不是七老八十的了，还得要人搀。哎，来啦！什么呀？这是我换的手绢。好嘞，待我拿进去。您多说好话。放心吧，我呀就会说好话。小姐，您瞧这块手绢好不好啊？哟，小姐，挺好的
手绢，您怎么把它给扔了呢？春丫头，吉瑞良辰就用这苏伯伯的手巾抹。哎呦，您瞧我都急糊涂了，您别着急，我让他们给您换去。别着急，别着急呀、小姐不满意，快点拿去换一趟。我都换了好几次了。你就快去吧。您再帮我说说。春丫头，吉瑞良辰就用这苏伯伯的手巾抹。梅香姐，您这是怎么了？我是小姐说话呢，快点去，快点去吧。哟，梅香姐，妈妈，给我回禀一声吧。得了，您这常来常往的，跟我进来吧。哎，小姐在哪儿呢？小姐在哪儿呢？小姐，妈妈来了。哟，小姐，我呢给您换了一对花瓶，您看花好样好。还有句吉星话，叫做富贵白头，您看好事不好？哟，哎呦，我们小姐满意了，那就给你放这儿了。没什么事儿，我跟您告别，我可就走了。胡妈妈，哎、您那可真够有造化的。哎呦，阿弥陀佛！您慢点走，哎、慢点走啊！别笑，美笑。大爷，这是索里囊。索里囊。是的。哟，这什么呀？猪不猪，狗不狗、啊？哎，美笑。这是麒麟蕊草新化养儿的。新化呀？是的。好嘞，被我拿进去。美香，你要多讲好话呀。放心吧，我呀给您说好话。
怎么？小姐还是不满意吗？还是不满意，您呐，再去换吧。哎，这倒难了。闻言不由我珠泪双掉，为什么不诚心又把头摇？为菩提怎敢把小姐命我调换锁铃啊，三番五次总不诚心，老奴不知哪里去寻，哪里去找。哦，为了此事，你随我进来。是是是是。老夫人来了。罢了，一旁坐下。啊，儿啊，明瑞是你喜气到了，吃家的日子到了吗？好女儿，乖女儿，嫁妆俱已齐备，难道是你还有什么不遂心、不满意的么？啊，为娘与你讲话，你为何不言，为何不语？你再若不言，为娘就要生气了。小姐对锁铃郎的花样不满意，正在这儿生气呢。即使锁铃郎花样不好，你自己吃过羊儿，叫薛良调换调换又待何妨啊？是啊，小姐吃过羊儿，老奴再去调换。儿啊，薛良偌大年纪，你要体谅他们才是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小姐满意了，下面歇息去吧。多谢老夫人。谢过小姐。多谢小姐。薛大爷，这是我们小姐赏给您的。多谢小姐，多谢小姐。梅香娘，请我知宝匣儿过来。是吗，儿啊？
算。啊儿啊，来来来，啊儿啊，你来看，这是夜命珠一串，乃是无价之宝，是为娘心爱之物。诺诺诺，装在里面，这里还有，这里还有。啊儿啊，你来看，这是玉簪一只，你看可好啊，装在里面。小姐，老夫人给您这么多东西，您还不高兴啊？要是换了我呀，鼻子都老歪了。淘气的丫头，啊，母亲又倒是多蹭一回道啊。你哪里追到，我们这里有过相逢，凡女子出嫁都要有个锁麟囊，为的是早生贵子，早降麟儿哦。儿啊，这里还有，这里还有，这里还有。妹，你家小姐呢？我家小姐回房休息去了。快将珠宝送去。是啦。淘气的丫头，天下父母俱是一般的。
儿啊，为父我对不知你呀、啊。弟弟何至此言？明日就是你吃国之日，为父我吃外接待，分文未曾接到，叫为父心中时时的不忍哪、啊。弟弟是哪里话来？女儿不才，却也读诗名利，像这翠状之物，纵然一无所有，难道女儿就不登花轿吗？花随日次，只是为父对不知你呀、啊。这是弟弟疼爱女儿一片之心，焉知女儿我母。怎么样？却是不动心的哟。想上薛家开开眼，就怕我爸爸他不乐意。哎，有了，把他叫出来跟他商量商量。对，就这主意。爸爸有请。啊，中朝忙碌在花堂，忽听儿子一声叫，爸爸有礼啊，儿子免礼，你站一旁。我说小子，哎，大清早的把我请出来什么事儿啊？爸爸呀，他是这么档子事儿，今儿个十七，明儿个十八， 是个好日子，有两家办喜事儿，一家薛家，一家赵家。我跟您商量商量，您是上赵家呀，还是上薛家呀？哦，
今儿十七啊，明儿十八，对，薛家跟赵家两家办喜事儿，没错。啊，甭忙，我先想想 啊，你想想，薛家，嗯，赵家，哎，我说小子啊，这么着，明儿个呀，我上薛家，你上赵家。我干什么上赵家呀？你干什么上赵家？嘿嘿嘿，甭忙啊，听我慢慢跟你说呀。啊，这个薛家是大门大户、大财主，人多事多，礼法多呀。我年纪大，见识广，到了那儿出不了什么纰漏，所以我上薛家最合适了。哎，就是那个赵家，小门小户的，人少事也少，你到了那儿没什么事儿，哎，更出不了什么纰漏，所以你上赵家最合适了啊！你上赵家，上赵家。爸爸爷、啊，得嘞，我跟你一块儿上薛家，得了啊！什么？你也想上薛家？对呀，我开开眼呐！啊，我瞧出来了啊！你小子是小势利眼呐！我怎么是势利眼呢？你嫌人家赵家穷，想去薛家攀高枝儿，你这不是小势利眼吗？那这么说，您就是老势利眼了。我怎么是老势利眼了？您听我说呀。您嫌人赵家小门小户的没什么钱的，您呐就是老势利眼了。你是小势利眼，老势利眼，小势利眼，老势利眼，小势利眼，小势利眼。要没我这老势利眼，能有你这个小势利眼吗？你这势利眼还传宗接代？那是。哎，告诉你说啊，明儿个呀，我上薛家，你上赵家。不成不成，我也要上薛家。不成不成，我上薛家，你上赵家。我上薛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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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上薛家。这嗨，这个家我是一家之主，我说了算。我叫你往东，你就不能往西；我叫你打狗，你就不能骂鸡。我让你上赵家，你就得上赵家，你上什么薛家呀？啊，你到了那儿把事办砸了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我说的话你都不听了，你这不是成心要气死我吗？你什么跟什么呀？你，砰！嘿，说了半天呐，他上薛家去了，不成，明儿个呀，我也上薛家，看他把我怎么办。这聋子是瞎子呀，没瞧见我这敲着的吗？哎呀，我要你用力的敲。什么？还用力的敲？敲坏这锣你赔得起吗？你告诉你说，有点动静就对得起你了。势利的小人，什么东西？势利的小人，真是个势利的小人。
稻子里有人，他又不是鸡蛋，怕磕了碰了的。市里的小人哟，我们在这比，他们也在这比，这不是娶媳妇打分凑热闹吗？哟，瞧这小破轿子，这是什么颜色呀？红不红，绿不绿的？啊，你是山东洋人，再次多口。什么？再次多口？告诉你说吧，这小破轿子我还没瞧见过呢，今儿个总算开了眼了。哎呀天哪，像我赵鲁汉人虽贫穷，今日竟被这市里的小人耻笑，真真气煞我也。Thank you.
什么？我说你们这姑娘，她这是怎么了？这结婚办喜事儿，谁家不是高高兴兴的呀？瞧你们这丫头片子，一会儿一个，哭起来没结没完的，够多腻味人呐！丫呸！她是我的女儿，她要哭，她爱哭。哭与不哭与你什么相干啊？与你什么相干？这老头根本倔脏，告诉你吧，就冲你呀，明儿你们姑娘过门还指不定有没有横喜呢。他则神啊，你管他则神呐、啊！我这趟他都学去了，跟人学变狗猫。小姐，他不告诉我。春风儿，桂花开了。
娘请过来。老管家何事啊？请问老先生赏心。小老儿赵罗汉。乔中是你什么人啊？乔中乃是我的女儿，如此啼哭莫非不愿吃贫吗？不是哦，只因贫富相遇，见机生情，故而啼哭啊。乃如此。启禀小姐，她家姓赵，乔中乃是她的女儿，只因贫富相遇，出其上情而。啊，闹了半天，感情是因为没有嫁妆啊！别说把我小姐的嫁妆都给她，就是把锁麟囊送给她呀，也够她吃一辈子的啦。什么啊？我们小姐看你们姑娘哭得可怜，送她一个锁麟囊。我告诉你呀，这里头都是珍珠玛瑙，全是值钱的东西，拿回去呀，够你们吃一辈子的。拿着吧。我们不要啊。拿回去吧。我们不要啊。美相，美相，老先生。老管家，我家小姐见你女儿哭得可怜，竟有锁麟囊相赠，里面至宝甚多，你且收下，日后勿忧矣。我不能收手啊。收下了吧。不能收手啊。收下了吧。哎呀天哪，像我赵罗汉为了女儿壮脸之事，东折西凑，分文未曾接到。今日遇见人你的小姐，怎儿锁麟囊？莫非活菩萨现身了吗？这老头还挺迷信的。待我对女儿说明啊，女儿，人你的小姐，怎儿锁麟囊？你要好好收起。囊儿收下。问过性命，日后也好答吧。哦，是是是，老管家，请问你家小姐尊姓大名？我们小姐姓薛。梅香，朴母烦心，非为报也。瞧瞧，我们小姐这风格儿。雨过天晴，秋打起。
死心眼儿啊，你怎么有点不告诉你了吗？敲坏这锣你赔得起吗？你哈哈，如今我们有了锁麟囊，有了钱了，只管地敲啊。怎么着，有钱了？有钱你早说呀，你听着啊。我说说是真有钱了。哎呀，真的有了钱了，有钱就好办事啊。老大爷您听着，怎么样，市里的小人您太夸奖了。什么东西太夸奖了？市里的小人真是个市里的小人。老先生，您先听我说，您先听我说，他是这么回事儿。我们爷俩都是当兵乡的，今儿个是个好日子，薛家跟赵家两家办喜事儿。我让他去赵家，他嫌人家赵家穷，想来薛家攀高枝儿。您说他这不是势利眼吗？您听我说，您听我说，好好，慢慢讲。今天是个好日子，有两家办喜事儿，一家薛家，一家赵家。他嫌人赵家小门小户的，没什么钱的。您说他这不是老势利眼吗？你是小势利眼，老势利眼，小势利眼，老势利眼，老势利眼。不要争吵，依我看来呀，对。您给说句公道话，呵呵，你们都是势利眼，好眼力呀！什么跟什么呀？都是势利眼了，又，小的啊，甭管他了，咱们呢找个茶馆酒字的吃点儿喝。点儿，你瞧怎么样啊？不是老势利眼穷，小势利眼穷，老势利眼穷，小势利眼穷，老势利眼穷，老势利眼。哎，Thank you.
说蚂蚱他都不给我，我不去，我不去。不是。Thank you.
前面九山船上有一孩童，好像我儿大气一模样。我看看，嘿，好眼力啊！你二人速速开船，开船。